哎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还没到点儿呢。你这么早来查岗了？查什么岗？我是来找周教授办点事儿。嗯。哎，陈光，你帮我个忙呗。干嘛？就研发部招聘的事儿，我已经把方案全部都拟好了，只需要你们给点意见。你就帮帮忙呗。我是怕方向弄错了，到时候招一批用不上的人进来多不好，是不是？反正我们这里的需求就挺简单的，就是要核算数据的人，对专业能力也没有太高的要求，也不需要有资历，最好招的就是相关专业的实习生。那这个不会存在安全隐患吗？不会，除了项目负责人，谁都拿不到完整的核心数据。说白了，核算数据这个工种就是个体力活，没有什么技术价值。你就是拴个猴坐在这儿也能完成。你的意思是我还不如只猴子？你不是做这个的，你好像对公司的安全问题挺关心的。肯定的呀，我以前在北京当猎头，这每一个企业的八卦我全知道。别的事儿都不重要，但凡涉及到公司核心利益的安全问题，这一旦出错了，什么都弥补不了。专业。那个销售那边的招聘打算怎么弄啊？陈总早，马总早。哎，陈总早。出去说。出去说。有什么事非得来天台说，跟拍电影似的。我这不刚来公司吗？不想惹事儿。我问你啊，你跟玉浩然的关系怎么样？同事，普通同事。那玉浩然跟杨迅是不是关系都特别近啊？那杨迅他，马上，是这样，我这个人不太喜欢站队游戏。不过你有什么事你就直接问吧。我之前去找过杨迅，我问他市场部的招聘需求，但他跟我说的，我总觉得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？你说说。他跟我说，市场部的招聘需求就是广撒网多招人。咱们市场部啊，跟别的公司或者别的行业有没有具体的区别？没有啊，市场部不就是招销售的吗？可是咱们公司主要经营的是这个医疗器械的高端产品，所以咱们招聘的这个销售是不是一定要有这个多年的从业经验，或者说是专业的素质？专业资质、从业经验，这些有更好，没有也无所谓。那咱们这个招聘的要求有没有具体的标准？这个招聘标准啊，我觉得降低一些，广撒网就行，但是人一定要多，人多这个效率才高啊，对吧？这就胡来了。我们这个产品针对的是高端市场，目标用户是甲级医院和私人医生。你如果招来那种，完全没有经验、没有知识含量的销售，他自己怎么能看懂产品的介绍？你怎么去给客户展示产品？你怎么去联系相关的机构呢？我跟你说，你这个提案要是这么拿上去的话，林总非跟你急不可。哎，这个杨迅给你挖的坑太大了。哼，我就知道，抢了他职位这事儿不可能就这么简单过去。这些人整天就搞这种事情，我都不明白为什么。可是你说鼎华现在这么关键的一个产品，鼎华投入了这么大的资金，现在又是上市这么关键的时刻，这种时候搞职场斗争，这个问题已经严重到，不是谁背黑锅的问题了。你要是信得过我，听我一句劝，少跟他们混在一起，要不然迟早要出大事儿。
喂，是我。好，知道了。听不见了，赶紧联系马上，看他能不能接近苗飞。为什么非得进苗？喂，苗总。马上，有人打了苗飞另外一部电话，我们现在不能监听了。他现在人在楼道安全出口处，不过我们不知道是几层，你快过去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苗总找我，一会儿再聊。你先忙。长安科技背后的控股人是不是你？不要岔开话题。你记住，只要你完成这次任务，你父亲就安全了。我知道鼎华采取了新的安全措施，调看核心数据需要密钥，我需要你把密钥弄到手。这个要求我做不到，我已经被怀疑了。你自己想办法解决，我会再跟你联系。苗总，哎，苗总，没什么事，我就先下班了。嗯，好，哎，你还要再加个班？我一会儿就走。啊。苗飞已经离开了办公室，但是他的手机定位原地没动，他想干嘛？小李，你大概什么时候能到？1分钟之内。目标正沿鼎盛路向东行驶。收到。我在市局已经展开追踪，你那边什么情况？我在跟着，他一直在给我绕圈子，我不能再跟了。明白。我的人已经到了，你退出吧。他这一路上一直在变换车道和车速，很明显有反跟踪的经验，让你的人小心一点。明白。
们已经跟上目标，但有个特殊情况，刚才一直有不明车辆尾随目标，对方已改道离开，我们没办法两边都跟。盯住目标，别管其他的。目标有反跟踪经验，你现在小心点盯住目标，忽略其他干扰。收到。别停，慢点往前开。目标来到百味年商场，商场内环境复杂，请在附近增派人手。完毕。科长，我马上赶到。我也到了。杜某，你继续跟进目标。小李去地铁口待命。收到。收到。目标在乃维年商场东门上了一辆出租车，车牌号辽2T3991，重复，车牌号辽2T3991。老六，继续跟进目标。科长，目标正从延庆路转向金岳路，向西行驶。重复一遍哪条路？金岳路由东向西。王总，把市区门口的监控调出来。是。苗飞，我们这里都有监控，所有的谈话都有录音备案，并且我们所有的对话都有同事在旁听，你也有知情权。这样安全吗？我来这儿的事儿不能让别人知道。不能被谁知道？我们这都是内部线路，绝对安全，你放心好了。啊，开始吧。所以，你刚刚说，鼎华内部的病毒是你植入的。是，但我是被迫的，我是受害者。那你今天是来自首的？我是来求助的。
好吧，就按你说的，你是来求助的。但是你一路上不断的变换交通工具，这些反侦查手段从哪儿学的？我是从电影里学的。我说的是实话，我不是为了防你们，我是怕那个控制我的人，怕他知道我来了你们这儿。既然你已经来了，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，你已经做好了开诚布公的准备？你可以把你知道的都告诉我们，我们会保证你的安全。有人威胁我，强迫我做违法的事。是谁在威胁你？他拿什么威胁你？我只见过他3次，就是那个许鹤。对了，鼎华里面也有他的人，而且我怀疑就是那个人杀了长安。这个徐鹤跟你父亲是什么关系？不知道。好，那你为什么觉得是他杀了贾长安？我也说不上来，我没有证据。但我听他话里话外就是这个意思。你还有什么其他确定的信息吗？他想要鼎华的核心数据。我觉得，他肯定是想要我们的核心技术。DS 材料人工合成技术。是。刚开始，他威胁我植入病毒，我不敢不听。但是我有事先隔离实验室的网络，我知道他偷不走什么重要数据。你做得很好，但是原本可以做得更好的，你应该第一时间向我们报案。今天他又让我去偷密钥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就算我把密钥给他，他也肯定不会放过我。我知道我现在唯一的出路，就是找你们帮忙。苗女士是个聪明人，你的判断很准确。你刚刚说的这些话里面，漏了一个很重要的环节。你说徐鹤威胁你，他拿什么威胁你？我带你来看个东西。安科长，帮我开一下门。这个酒柜眼熟吗？打开看看。每张银行卡的开户行都是在境外，而且开户人的身份各不相同。大部分身份都是假的，也就是说，这些卡实际上是属于同一个人。每张卡里面的金额数量都不大，最多也没有超过5万美金的。这种金额正好不会引起注意，但是加起来就很吓人了。你算算，一共有多少？他们用你父亲来威胁你。有的时候，阻止亲人犯错，才是对他们最好的保护。苗总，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麻烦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刚才说了，我只是想到郊外的农家乐去散散心，没有逃避调查的意思，更没有离开双清的打算。
苗先生，你这是打算死扛到底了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该说的我上次不都跟你们说过了吗？给他看吧。这个酒柜，你熟悉吗？来了来了。哎，你好，是苗先生吧？啊，对对对，先生您好，同城快闪很高兴为您服务。正等你们呢，来进来，门不用关，来。哎，就这箱，这都包好了。啊？按程序来说，我们需要先检查一下的。对。哎呦，这我没留意，我想着送人的包的好看一点没关系，旧东西啊，这个也不值什么钱，这个损失了的话算我的。先生，哎，你说你花这么多钱，还不如重新买一个。嗨，这呀亲戚喜欢，没办法，就给他了啊。那个如果家里没人的话，就放门口。你们怎么知道的？那2个搬运工是我们的侦查员。安静是你们领导对吧？他怎么不在了？有什么话你跟我们说是一样的。你不说，我们怎么帮你啊？对方到底是用什么在威胁你？徐鹤跟我说，我爸当年跟他搞合伙内幕交易。当年我无知，的确是非法牟利。可是这些钱，直到今天我也没有用过。我承认，我犯的这个错误。我们只想知道，跟你合作的那个人到底是谁？就是那些购买矿石的公司，有很多家。我可以全力配合，帮你们列出名单来。就这么告诉你吧，我们已经都调查过了，那些所谓的公司都是空壳，明面上的负责人都只是傀儡。我们想知道的是，在你背后的那个人到底是谁？这我真的不清楚。那这些银行卡谁给你的？就是那些公司派来的代表私下给我的，有好多人，我实在是记不清楚了。苗焕阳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想隐瞒？我知道我有过错，可我并没给公司造成巨大的损失，最多是少挣了一些。我对公司的贡献远远大于这些。当然我清楚，贡献不能抵消错误。我愿意受罚。你背后想保护的人到底是谁啊？或者说，你是怕遭到谁的报复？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苗飞他知道这件事吗？苗飞当年还小，他怎么会知道呢？可他现在长大了呀。现在也是过了这么多年，他。二位领导，你们要查案可要基于事实啊，别把我女儿扯进来，不能影响她的工作和生活啊。已经晚了。什么晚了？你背后想保护的那个人，他早就盯上苗飞了，并且他利用你当年做过的那些事情，来威胁苗飞，盗取鼎华内部的机密。不，你们不要骗我，我说过，没有背后这个人。你不要误会，
如果骗你的话，我们就成了诱供，这样不合法。你说你这么保护他，徐鹤知道了他会领这个情吗？徐鹤，他手里有一份证据，说能证明我爸向他透露底价。他还说我要是不跟他合作，就会把这个东西传到网上。证据？什么证据啊？一段录音。录音里都说什么了？我爸告诉他交易底价的过程。这段录音他发给你了吗？他只是让我在现场听了几句。他说只要按照他的指示把事办成了，就会把这个东西交给我，我爸就没事了。也就是说，威胁你的这个人就是徐鹤，对吗？请你准确的说出来好吗？威胁我的人就是徐鹤。这个人渣，菲菲，他做什么了？你自己看吧。所以你就照着他的话去做了？当时那个情况下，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只能看看他到底想干什么。而且他让我植入木马，我很清楚的知道，只要研发部技术没有泄露，我们公司就不会有什么实质性的损失。有没有损失不是这么简单的一句话就可以界定的，但现在这还不是重点。然后呢，你已经执行了他的命令，现在为什么来寻求我们的帮助？我已经跟你们安静科长说过了，这个人根本就不讲信用。他不仅没有把录音交给我，反而还警告我不要做手脚，还让我去偷取密钥。你保别人，别人未必放过你；就算放过你，也不一定放过你的家人。苗华阳，你还要继续扛着吗？这个徐鹤，你就没发现吗？这件事有可能从一开始就是个圈套。过了半年，我才缓过味儿来，是他们合伙骗我输钱，然后徐鹤出面替我还债，做我的恩人。他看中的是矿石。据我们调查，你们合作可不止半年。那个时候，我已经想停止合作了，可已经来不及了。他们可以随时告发我的。你们这次合作持续了多久？有1年多。后来为什么终止了 ？DS 矿石很快就列入了国家的管制资源，风险越来越大了。他会放过您？怎么可能啊！为了躲他，我进行了好几轮的融资，把公司变成了上市集团。我也退到了公司的副总，不再分管矿石交易的业务，也就没什么底价了。可是，
并没有轻易放过我，还一直纠缠着我要合作。直到有一天，他突然就断了联系，10年了，也没有消息。10年？具体什么时候？大概是5、6月份吧。你再具体一点。我跟他不是天天在一起，他具体哪天消失的，我哪说呢？那你再想想啊。王哥，你这一次跟他重新恢复联系，你们见了几次面？3次，第1次在会所，他来找我，想继续合作，被我拒绝了。我害怕他纠缠我，所以托病从鼎华辞了职。第2次是在贾长安的葬礼上，他突然出现，还威胁我。威胁你？你是说他用贾长安的死威胁你？他没明说，但就这个意思。你们最后一次见面是在哪儿？在医院。我心脏病发住进了医院，他来过1次，大概是想看看我是真病还是假病吧。后来就再没消息了。我还以为他是死了心，没想到这个老混蛋竟然想把我的女儿拖下水。你们通过什么方式联系？他给了我一部手机，专门用来跟他联系。你来之前把所有电子设备全都留在办公室，为什么？我怀疑他能通过那部手机跟踪我的位置，监听我的对话，所以我才把手机留在办公室，包括我自己的手机。你的反侦查意识很强啊！请你们相信我，我真的不是间谍，这些我都是从电视上学的。我们更相信的是证据，更不会给你随便安排罪名，这一点你大可以放心。你为什么怀疑他监控了你的手机？有一天午休，我在公司附近的超市买水果，他突然走过来跟我说话。是那个挑橙子的老头？好，这个人的体貌特征，请你描述一下。瓜子脸，他给人一种压迫感。灰白色的头发，衣着打扮，长相就是普普通通的老人的长相，以西装为主。说起话来也轻声细语，但款式不一样。在会所那次，但是眼神特别凶。葬礼上穿了一身黑。他脸部这个位置好像有个胎记，也有可能是老年斑吧。我认识他的时候，大概60多岁吧。这10年过去了，应该70多岁，可看起来还跟原来差不多。他反应挺快，完全不像个老人。那天他突然出现在我的面前，我吓了一跳。我手上的橙子掉下来，他立马就接住了。刚认识他的时候，以为他是个企业家或者是掮客，为人亲切随和，也不着急。可这次见到他，我觉得他很急躁，说话做事都咄咄逼人。苗总，这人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科长，菲菲，爸，按照规定，2位不能有肢体接触，请坐吧。
是爸爸害了你，对不起。苗先生，时间到了。好。安科长。 请你无论如何要保证我女儿的安全。苗飞和苗焕阳提供的信息呢，跟我们之前所掌握的情报基本吻合，所以就算他们在自己的情况上有所隐瞒，但徐鹤这部分应该没有作假。安哥，我想问一下，专案组那边应该很早就在找这个人了，现在有线索吗？专案组那边呢，一直有专人对徐鹤用天眼系统进行搜索定位。 但是半个多月过去了，徐鹤只出现过一次，就是在苗焕阳的医院里，而且目标并没有锁定，徐鹤就又再度丢失了。所以，徐鹤很有可能是一个假身份，就算再盯下去，也是一条死胡同。宋局，我有几句话想跟大家说一下。 你说，其实我跟大家一样，在对苗家妇女展开了监控以后，我一度以为案件即将要侦破了。但专案组的一位同事提醒了我，我们从一开始的核心目标就是那个找到潜伏在鼎华内部、想要盗取鼎华核心技术的间谍人员。那么我们是怎么怀疑到苗家妇女身上的呢？是从贾长安的案子，对吧？ 所以，这条线从一开始就是一个旁支，牵扯出来的人极大可能也是次要人物。所以在今天的行动之前，我其实已经做好了一无所获的准备。我插一句啊，这次这个收获呀，可能会低于大家预期，但是肯定不会一无所获。有了苗焕阳和苗飞，我们接下来就可能获得更多的优势条件。 你接着说。其实我都知道，我们最近所有人都投入了大量的精力，但是我们工作的进展却依然缓慢。我跟你们所有人一样，工作上都有懈怠的情绪，所以其实呢，我准备了很多话想要鼓励大家，但我转念一想，在座的每一个人。 都是我们侦查科的骨干，根本不需要我的鼓励跟安慰，因为我知道，你们每个人都充满了毅力跟决心，可以全身心的投入到工。应该做好随时应对最艰难挑战的准备。